姐，我们来玩斗地主吧。你还要玩斗地主？为什么拿不出汉字？这你就不懂了，最近网上超级流行用汉字来斗地主。啊，这怎么玩啊？我们每人摸十张牌，谁先出完算谁赢。开始选牌，我先来一个反犬旁。一上来你就出王炸，我还真有一个字儿，儿。你确定这是一个字吗？对啊，这个字念儿，也是一种动物。你看清楚啊，反犬旁加耳根本就没有这个字啊。不好意思，我还可以继续出。毒，太可怜，再来一个常见的偏旁。那我就来一个口，如果的如。女生的她，我从一个清变成了一个静，这个字肯定你就不认识了吧？这个又不屈嘛，欠文盲，过过过过过。负心旁好出牌吧？我出个对，愉悦的悦。我来个白，变成怕。我出一个苍，悲怆的怆。那我再来一个害，你拿走，这根本就不是一个字儿。你嚷嚷啥呀？那就出一个乙吧。我刚查一下，这是一个改字哦。过过过过，又该我了。粒粒皆辛苦，我最爱吃米粉，就剩最后一张牌喽。我这四张牌好像都配不上。我赢了。我还知道用魔法汉字可以玩消消乐，你敢不敢？我怕你啊！一共二四张牌，谁先消完才获胜。我来第一张，第一位，哦，是一个赞字。接下来该我了。哎，这不是一个转字吗？消掉两张，我翻。那我来一个最上面的吧。哎，这好像是一个字哎，鸵鸟的鸵，拿走。继续翻牌，最边边上。那我来这边，鱼。我继续来一张 C 位，哎。哎，这好像是一个字哎！你看啥都像字，放回去。不是就不是嘛！我抽这张木，有戏啊有戏啊！急，拿走了。我翻下面的牌，丁。我也翻下面的牌。哎，这读啥呀？哪个宝珠知道吗？我翻。哎，欧打的欧，我拿走了。这牌越来越少了。我怎么觉得这两个偏旁是一个字啊？根本就没有这个字，好不好？嗯，这不就是一个贫困的贫嘛？差点被你忽悠了，把这张牌给翻了。小字旁，我翻，我再翻。哎，宝子们，这是一个字吗？我敢肯定这是一个字。宝子们，帮我查一下读啥。我翻，我拿个这边的甜。哎，这不是戏吗？我拿走了。我再翻这边。哇，这个三点水太厉害了。煮听鱼，我都拿走了。这张牌好孤单呢，我翻了。我继续，没剩几张喽。这都是偏旁啊。哎，帮我查一下，这读西哦。我拿走了，继续翻。最后一张喽。您，这不正好都是我的吗？我有八张牌，我有14张，而且刚才嫁姐还拿了2张错别字，你们知道是哪个吗？